谁才是勇士老大，一眼可见。格林采访爆料，杜兰特加盟勇士需要库里首先点头答应，他想要证明杜兰特离开是个错误的决定。今年勇士夺冠，库里的历史地位明显上升，但是如果我要问你谁的地位下降最多，那么无疑就是杜兰特了。随着杜兰特离开勇士，他们再次夺冠，格林公式形成完美闭环，变成格林定理，即你来之前我们是总冠军，你走之后我们还是总冠军，你来之前没有冠军，你走之后照样没有冠军，可谓让杜兰特欲哭无泪。而近日在采访中，格林也谈起当年杜兰特加盟勇士，格林说，当杜兰特想来到这里时，我们首先得看库里的意见，只有他点头答应，我们才能继续下去，所以我们打开大门，张开双臂欢迎你，直到你不想和我们继续在一起。不过库里是一个竞争者，他在杜兰特离开之后一直想要证明他的选择是错误的。从这段对话不难看出，库里一直是格林心中的勇士当之无愧老大哥。